这都洗完了。哎，这种不种那会儿得办了。咱们能种了，我这俺们水肯定捞不住了。啊？水肯定捞不住了。要不地不到了。这困难弄啊这。一般的我那说一般都犯不几根梨子，因为它种上6、7个、7、8个来，难犯球子嘛。人头不都能？是吧？对。要不？小月难弄啊，小月喝了，小月喝了。你说的姐姐给月月留一点儿。哎对，你说的给月月留一口。好。看老太这种的桃树结的桃多呗。桃树多，今年看到结的桃少。生厌了吗？是的。这树上都是叶。这自己这省几百块。是哪几百块？这要多钱？你叫这样办这样大回事呗？这事人家200万了，我跟你说。反正200万。啊。你这长山那个，就光这130多螺丝。那时候，同类。130多个螺丝。对儿，谁给你拿的？你再说谢谢老太儿。我能拿得下，我撒鸡了，软在这好吧？在这儿。不要了。不要了，这麻花。我不喝了，我怕你留着喝，这酸奶的快点喝，保质期短。保质期短，快过期了。酸奶过期吧？过期，还差2个月都过期了。来了，都掉一件叫菌脑菜的，还有半截搬了可惜。想没事都挺喝的，这天天都光喝了，别放了，你再放都放斑了。你还怪铁的，真大锅馍。蒸不了呀，我用那，你蒸一点儿是蒸的。这真的漂亮，那泡芙的。你让上戴了耳钉吗了？我又打了不发了，3年都不发了，戴了可气我。说是这里有套30多，拿个大的金嘛，拿过来。你瞧后头嘛，我看，我也瞅不中。好啊，好了。也不疼也不咋的，我一弄高兴，我拿没有发。你小姨老让我戴，我一老了戴着干啥的？你老了戴了好看些。上回他给你告诉你都腰都塞了，腰塞了腰毛些了。好了好了，哭了哈。月月，哄哄姐姐，哄哄姐姐，抱了姐姐，抱了姐姐哄哄。这带走了吧？走，咋样？啊？这么这交了？偏门交了偏吧？我能开看看。咋没了？上回我都说了，我有丈夫了有点凶了那些，他到那猛一抬头，到那顶上一个大螺丝倒落在头来，你看他抬头没准在里头慢慢的。戴个帽子都好了，戴个那种电车上的那种帽子，安全帽了，肯定强些。天爷，那都是。是的，他应该戴个那帽子行。戴个安全帽，我刚才咱俩一块骑的时候，然后我心里看到我爸在那儿，我都呲里子冷的转。对，转，然后我心里都不带劲儿。这黑，我都准备打电话叫他回来吃饭，不叫他弄来，累的家伙，那汗的，累一天的，我说的。我还没瞧到有人给我打电话，听心里扑腾一下子。骡子前个的叫一别头，骡子碰到这儿了，我天哪，那不疼骡子。以后戴个安全帽。我刚才在给咱妈说的，我说的以后弄机器戴个安全帽。别碰头嘞。那不是来吗？受罪。我那天屋里碰头大碰都3天。蹭呗。啥的？这吗？看不出来。那不叫撩，那肯定不蹭了，他都不是碰撩的。前面开菜门子的，他都这样开个菜门子，一别头碰那个螺丝的，稀不溜白的碰的，你这。微信里面要喝酒，我今天有喜欢一个，我们在调了。喝的那个捡的那个啥头孢钱。有点喜欢一个，一星期不能喝酒。这个弄铁胖的，我不就是，我还在说他不爱摸菜，不爱拾掇，叫屋来屋没来。那个啥，这。还有胶垫修啊，这100弄啊。
本来想省点钱的，省个几百块，结果见个伤。